如素三年，并严守五戒，是否业障已经消除？不一定。这个严守五戒不是容易事情，你自己要细心想一想。五戒里头，不杀生，对一切众生还有没有怨恨的念头？有这个念头，你这个戒不彻底，不清净。不偷盗。无论对私人对公家，还有一点占便宜的念头，你这条戒也不清净。你说不邪淫，还有一点念头的时候，这也破掉了。那不妄语就更难办了。不饮酒好办，不是容易事情啊。你自己想想看，你业障有没有消除？不要问人的。如果这一些负面的、不善的、真的通通在你内心里头不再起了，业障消除了。业障消除一定是法喜充满，不一样。